看见没？这个东西可以活动，好像真的那个声音没有了。我现在已经到了大通的 4S 店这个售后的地方，然后等一下给我的大白丸子上架，然后看一下这个底盘。刚才已经在外面把我的这个大白丸子就给它在路上跑了试一下那个底下的异响，然后现在师傅正在下面，然后看一下这个底盘的问题。我现在带大家下去看看。师傅正在检查。由于它是向左打的时候，然后它底下感觉有咕噜咕噜的响声，但是不知道是哪一块。因为看底盘的话都没有什么问题。刚才跟那个师傅检查了一下，然后看到没有，这是那个电动的那个上车的那个地方，然后就在这个中间。然后我们看到的就是这个，看到没有？这儿，师傅就是你说要给哪儿垫一个？就给那块，师傅要给那块垫一个东西，怀疑是左转的时候，然后那块是跟这个水箱，然后是有磕碰，然后可能造出来声音。我们先拿个东西垫着，然后等会儿出去先试一下。看见没？这个东西可以活动。我稍等一下。我们现在再试一下这个左转，转个大弯。没事，好像真的那个声音没有了，真的没有了。正门那块磨损。就是那个磕碰的那个。对。哎，现在问题找着了，我的心终于，安心下来了。这个问题已经解决了，各位，我的车异响已经没有了，真的。做直播的是吧？哈哈，不是，我拍短视频的。那这个咋解决啊，师傅？刚才师傅说，就是由于看，就是那个跟这一样，看这块有一点这个，然后这个小的不好包，而且离水箱非常的近。这个固定的话好像也不好固定哦。因为它这个排气管必须是软的，你不能给它固定死，固定死了有可能把你从中间这块就折断。有可能你车一发动，它原本就是有一定的晃亮。因为这个东西比较长，它原本就是要有晃亮，如果没有晃亮的话，这个有可能从中间那一块就折断。那就说是这个水箱稍微就是有点碍事。对，放的稍微有点不太合适。我估计当时装的时候可能考虑到这个，这个偏重的问题。它这个水箱我看，基本上它是想往中间放，但是现在是稍右一些，就是车身的稍右一些。这地方你看。现在已经把小四从4S 店又开到了这个改装厂，然后因为这里的那个东西齐全，在这里找一点那个东西给它垫到那个水箱那儿。我们想办法是给它垫一个这个是看这样，我稍微给你搬一点，它就过去了，能塞进去试一下。可以。可以了啊。我把这个搬了一下，大家可以夹进去。这个卸了之后应该不好移不了吧？是不好移不对了，只要加皮子吧。只有这个对吧？对，只有那儿，就是对，只有那块跟那个这个水箱上机有声音。今天总算是把我的那个大白丸子的异响给它解决掉了，原来是排气管跟那个水箱在打架。对了，以后就是朋友们，如果你们遇到就是车上有什么问题的话，记得一定要找老师傅去看去修。
今天视频就到这里，记得明天继续收看，点赞、关注、留言，谢谢大家。Hello， 大家好，我是小龙虾兜兜。今天我来到这个改装厂，帮我看一下这个车的左右高低的问题。现在让这个厂长把车开到那个架子上，然后上架子看一下底下的那个情况。现在这里已经停满了车了，好多是之前的车友。看到没有？还有一辆大奔。张厂长，就是我这个，每次开的时候打左，方向盘打左的时候，它会有咯噔咯噔咯噔响。这会儿等会儿咱们模拟试一下，在上面去打一下方向，才能看一下到底是悬挂还是弹簧，还是什么其他的地方，就比如说旋转机构，就看一下，还有刹车都有可能会产生这种异响。然后那个啥是右轮子低，右轮低，这个就是一般的房车，它左右配重，它不可能做的左右都很平衡。电池也有影响，电池肯定也有影响。电池是车里边算是相当重的部件。一般情况下，车你看，它一般都要往一个方向侧。也根据你加油、加水，还有就是整个里边的一个布局的合理性，都会产生车的一个房车的一个侧倾。但是，一般稍微有经验一点的，它会做的相对平衡。但这个车就是斜的，感觉斜的可能就是有点明显，而且你这个是非常明显。现在我就给你看一下悬挂系统。先麻烦你先看一下。好。现在张厂长正在帮我看那个车底盘有一些什么问题，然后帮我看能不能解决掉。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后油封还在漏油，然后张厂长刚刚说了，这个没有太大的问题。现在厂长找来这个卷尺帮我量一下这个高度。相差16毫米，就是16毫米。16毫米。然后我现在量一下减震这个。这块相差9毫米，就是左右。所以还是整个是右边是重，咱现在找右边重的一个原因，是电池放的不均衡呢，还是现在水箱是中置水箱，是没啥问题。电池是靠电池应该你们现在是在右边。对。所以这个电池你们放了2块那个大家伙，非常重所以咱再看，里边是卫生间和这边应该是均衡的，水箱也是均衡的。卫生间基本上是空的，其实没有啥。然后这边的话就是这边是一个厨台，对一个作用。对。我怎么觉得量一下前面，前头感觉好像相差更大。咱是量一下，前面相差2公分，2公分。其实车的视觉，你放到地上以后，它车的视觉相差1-2公分，人眼是能看出来的，很明显。所以前面这块的不均衡也有一些。现在我感觉你这个，跟重量有一定关系的，可能也是其他的，比如说是悬挂调节的一个问题，有这种可能性。因为前面它车原厂出车，它基本上两边调的是一样高，但现在其实是前面相差的比较大，2公分，非常大，后面相差2公分，后面相差1公分左右，所以前面相差更大一些。现在就是我给你做。就是底盘的以上的部分，凡是跟房车的房的部分有关系的，我给你都能搞定。但是跟底盘有关系的，我不专业，我只能给你量一量尺寸，只能给你看一下，建议一下有什么可能性。后你去4S店，你把咱们分析的这个情况给他一说，让他来逐项排查。好吧。刚才让厂长帮我把这个大白丸子大概检查了一下。这个底下我基本上没有什么磕碰，然后就是关于这个就是左右高低不平，
他说跟那个后头那个电池啊，还有车上那个配重，是有一定关系的。但是由于这个是就前轮哦插的稍微有点大，而且那个再加上那个左转向的时候，有那个车里头有那个异响，然后他建议我们去 4S 店看一看。现在要把我的大白丸子降下来。刚才厂长说了，他跟我约一下那个 4S 店，然后到时候约好以后让我直接过去，然后把这个底下的异响还有这个高低不平过去做一个检查。